你知道世界上最毒的东西是什么吗？不是毒药，而是又油又甜的食物。我们来想一想，在大自然里有没有一种食物是又油又甜的？几乎没有。酪梨很油，但是它不甜；蜂蜜很甜，但它不油；坚果很油，但它不甜；水果很甜，但它不油。大自然从来不把油跟甜放在一起，可是我们天天在吃什么？冰淇淋又油又甜，巧克力又油又甜，黑森林蛋糕又油又甜，珍奶加配料又油又甜。好不好吃？老实说，真的挺好吃的。但问题是自然界没有的组合，身体其实很难处理。当大量的油脂加上高糖分进入身体的时候，血糖就会快速上升，胰岛素大量的分泌，身体来不及利用，就变成一件事情，把它储存起来，变成脂肪。久了之后呢，代谢变慢，脂肪堆积，内脏负担增加。这不是你没有自制力，而是这种高油加高脂的设计本来就会让人上瘾。真正该做的事不是靠意志力硬撑，而是让饮食回到最自然的样子。当你吃对了食物，身体就会回到该有的状态。如果你想知道怎么调整饮食，如何靠健康管理增肌减脂，底下留言健康管理，让我来分享我是如何做到的。